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在广州，今天时间是2024年7月14日晚上的8:32。这个视频带大家来看一下广州北京路的现状吧。前方这一条就是广州大名鼎鼎的北京路步行街了。可以看到，此时此刻，我的天哪，这人也太多了吧，人山人海的，实在太夸张了。从没有见过北京路这么多人的，因为现在是来到暑假期间了，都加上今天是周日，就使得北京路很多游客来逛，太多人了，看到没有，拿着行李箱来逛，可能是刚下飞机吧，这才像是一个步行街该有的样子啊。现在时间刚好是晚上的8点多啊，大家都吃完晚饭了，就出来逛逛街，放松一下，休闲一下，娱乐一下。前方这一条是广州北京路的美食街，可以看到前方也是密密麻麻都是人头啊，看到没有？美食街的话我们就不逛了，现在我们逛这个北京路步行街，积极逛下去。同时可以看到步行街上面啊，有很多年轻的脸庞，看到没有？这些应该都是大学生。大学生有钱有闲，想想我当年读书的时候啊，哎，外省都没出过，没办法呀，因为当时没有想去旅游啊，所以有点遗憾吧。所以我建议现在读书的学生啊，如果有时间不影响学业的情况下，最好出去外面走走旅游一下吧，开拓一下自己的眼界。正所谓读万卷书行万里路，这人流量啊，说实话，这是我来广州这么久见过最多人的一晚上了，比春节时候啊还要多人，真的是太夸张了。我们可以看到这步行街上面的话，挺多美女的吧，看到没有，步行街上面每个角落都站满了人。前方就是广州北京路的路标了，这个路标算是来到北京路必打卡必拍照的，不拍照等于白来广州北京路啊。看前方就围着很多人在拍照了，到这里拍个照打卡一下，到此一游，说明来过北京路了，看到没，上方写着始于公元前214年。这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这条北京路的话，在公元前214年啊就已经有了，说明这条北京路的历史啊很悠久，距今有3000年的历史了。先逛一下这一边，再逛这一边，这边的话也是来广州北京路必逛的，因为前方有一座大佛寺，也是来广州北京路必打卡必拍照的，因为这一座大佛寺的夜色啊十分的漂亮，金碧辉煌。看前方美不美，漂不漂亮，金碧辉煌的。但是这一边啊它没有开灯光，有点奇怪，就差了一点了。看前方很多人在拍照啊，我都说了这里是来广州北京路必拍照的。好了，不看了，我们继续逛北京路，北京路才是主角啊，大家多久没有来逛过北京路了？北京路自从我来到广州，我就逛了很多很多遍了。之前在这附近上班啊，每到下班的时候我都会来这里逛一下，来消除一下一天工作的疲劳。现在北京路啊已经是广州商业价值排名第一的步行街了，广州任何的步行街都比不上北京路步行街。可以看到前方啊有很多人在围着看什么，这个地方是一个遗址吧，刚才都说了北京路距今有2000多年的历史了，
所以说下方就是当年的一些遗址，当年的一些路面情况吧，看到没有，宋代路面。通过这些路面啊，就反映出来北京路的历史是多么的悠久了。又是外国人，前方又有两个外国人。这条步行街的话已经变成了国际步行街了，都买着大袋小袋在这里买东西，可以说是不用担心买到假货吧。前方又有很多人围着拍照，跟刚才一样，这里也是当时各个朝代的路面，看到没有，宋代、宋元时期、明代，我去过很多城市，我发现每个城市的步行街啊，都是从古到今就形成了，所以说步行街算是一个城市的商业的代表吧。前方是广州的裸眼山地大坪，算是广州第一块的裸眼山地大坪吧，也是很多人在拍照啊。这是来广州北京路第三个要拍照的景点。同时这里也是北京路步行街的尽头了，那就带大家逛到这里了。先看一下这个 3D 屏幕立不立体，3不 3D， 我觉得还好吧，还蛮立体的。好了，不看了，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